韩国最新惊悚恐怖片强势来袭，传说中1分钟能吓到你17次，你敢挑战看到第几分钟？韩国各大高校间流传着一个神秘的传说，午夜12点直播跳神秘舞蹈，据说可以实现任何愿望。有个现在很火的明星，就是靠这个舞蹈一炮而红的。他 MV 中的舞蹈跟那个神秘舞蹈如出一辙。小美和她的朋友们对此很感兴趣，她们每人都抱有不同的愿望。小美希望和男友能永远在一起，但最近发现男友对她冷淡，男友身边甚至出现了新欢。她的朋友小圆和小芳很不满，他们劝小美甩掉那个渣男，但小美只想让男友重新爱上她。她一天到晚给男友打电话，可晚上男友一直未接，她实在等不下去了，决定点燃蜡烛，跳那个神秘舞蹈。大家都知道半夜请的不会是神，而是隐藏在暗处的鬼。不过不论是鬼还是神，只要你真心祈求，对方可能会实现你的愿望，但要付出的代价只有当事人自己清楚。小美当场惨死，她的朋友小圆却浑然不知。第二天她还在参加选拔大赛，小芳突然带着警察找到她，他们告诉小圆小美的死讯，小圆被吓得当场坐倒。警察描述小美死状极为恐怖，她甚至失去了一只眼睛。小圆因此无法静心练习，但当得知自己通过试镜时，立刻忘了小美。小芳本不想成为明星，但她一直梦想成为网红。看到自己账号粉丝破万，她也像小圆一样忽略了小美。但这种情况没持续多久，小芳的粉丝数量停在了1万。她希望小圆帮忙增粉，但小圆忙于练习生活动，不愿意参与她的计划。两人因此大吵一架。愤怒的小芳决定效仿小美，她点起了蜡烛，祈求粉丝能达到100万。只要愿望成真，她愿意做任何事。小芳直播跳起祈愿舞，蜡烛的火焰莫名其妙地燃烧起来。小芳却不知危险已经来临，她以奇异的方式扭动身体。那一刻，她似乎忘了小美的死因。蜡烛突然熄灭，一个阴影悄然出现在小芳背后。下一秒，小芳被拖到一旁，黑长发缠绕住她的嘴，双手也被固定在木板上，无法动弹。她努力回头，但迎接她的只有黑暗。她永远不会知道，实现愿望需要牺牲生命。她和小美都成了小圆的牺牲品。小圆早已舞过齐身舞，并将小芳和小美献祭，所以当他们跳舞时，他们的命运已注定。现在小圆的试镜已通过，她想进一步实现梦想，必须再献祭一些人才行。女警突然发现自己陷入了鬼打墙，无论如何走，始终被困在同一楼层。她试图打开各种门，但每扇门后的景象都雷同，外面的一切看起来都未曾改变。女警曾是特战队的退役军人，今晚她在巡逻，注意到一栋大楼的警报响起。凭借自己的身手，她没有呼叫其他同事。她没想到，这栋大楼隐藏着秘密，每年都有许多人在这里消失，失踪者仿佛凭空蒸发，再也没有他们的消息。大楼的走廊异常漫长，女警走了很久也未见尽头。她尝试用卡进入地下室，却发现门根本打不开。此刻女警没注意到，她身后正有个黑影窥视。当她乘电梯下降时，下面一片漆黑，她的手电筒光线太弱，看不见房间内的人影，前方的诡异物体也看不清。女警仍想继续前行，突然一个戴防毒面具的男子手持斧头向她靠近。感受到危险的女警立刻逃跑，她向楼上跑去，不料楼上也有一个戴面具的人，她只好向楼下跑，楼下却没有任何信号，她只能无助地看着面具人靠近，接着目睹所有的灯光熄灭。这些人竟是她的同事，同事们无聊至极，决定搞个大恶作剧。女警是队里新来的，他们说迎新总是这样。女警终于松了口气，但随后同事的话又让她感到一阵寒意。同事提到这楼里有个暗门，据说进了暗门就能进入另一个空间，没人知道那里有什么，反正进去的人从没一个能回来。这是这栋楼很多人失踪的原因。关于这个暗门，有信的有不信的，女警是不信的那种。她不信有一空间，她认为是有人在作案。下班后她开车离开，她没注意到队长的眼神很奇怪。在回家的路上，女警越想那个暗门越不安，大活人怎么会无缘无故失踪？她查了许多资料，发现都说失踪的都是在11点左右，现在快11点了，这时候去大楼会不会也出事？看到大楼那边的警报又响了，女警虽然已经下班，还是掉头回到大楼。她想检查一下安全隐患，没想到这将是她人生的终点。大楼保安不让她上去，他说11点后进楼的人都消失了。但女警不在意这些话，她只相信人为之事，不信那些无稽之谈。女警向警报声源走去，刚一进门就被锁在里面了。
他本以为这是同事搞的恶作剧，但喊了半天也无人应答。他试着联系控制室，也联系不上，好像信号全被屏蔽了似的。女警只好寻找其他出路。他走过一排管道，然后打开了唯一能打开的门，结果门又锁上了。他又一次被困住了，这里太黑了，女警只能朝着亮处前进。他怎么也没想到，自己竟然走到了走廊，明明刚才还在地下室，怎么一下就到楼上了？女警试图回到来时的门，但门死死地锁着，门纹丝不动。他只能继续前行。他打开了记录器，但无论走到哪里，眼前总是这条走廊。这时女警终于信了，有暗门的说法，他可能真的被困在另一个空间。他唯一能留给后人的就是记录仪里的这些画面。你知道在跑步机上快跑的人突然停电会有多恐怖吗？女管理员对公寓免费的健身室不满，觉得晚上11点还开着浪费电，于是就责怪保安大爷不守规矩，命令保安大爷去切断健身室电源。没想到就在保安大爷关灯的那一刻，意外发生了。因为突然断电，一个美女正在跑步机上跑步，不幸的在跑步机上摔倒了，但跑步机却没有停止，跑步机继续转动，不幸的卷进了她的头发。女管理员和保安老爷爷在监控里看到了这恐怖的场景，下一秒跑步机造成了致命伤害。场景突然转变，小帅通过58同城找到了一份工作，弟弟向他推荐了这个租金便宜且带健身房的公寓。保安老爷爷却说晚上10点后不能再用健身房。小帅不明白为什么这么早就关门，但他没有问太多。他离开后不久，跑步机不知为何自动启动了。晚上9点，小帅准时来健身。等他快锻炼完，正想休息一会儿，不知何时旁边出现了一个跑步的美女。小帅并没有打算搭讪，他正想站起来，却发现自己的器械突然卡住了，怎么也动不了。小帅试了很多次都无法解决，正想向旁边的美女求助，那位美女却突然消失了。紧接着健身房的灯也关了。小帅感到困惑，转身一看，发现那个女人正站在他的器械上，那个刚才跑步的女人。此时她蹲坐在小帅的器械上，向小帅的大腿施压。运动完后，本就疲惫的小帅大腿上又多了1人的重，他快撑不住了，大腿差点被器材压扁时，健身房的灯突然亮了。小帅急忙关掉器材逃了出去。小帅还心有余悸时，保安大爷跑来说时间到了，催小帅快走。小帅以为都是大爷的恶作剧，一边骂一边离开，弄得大爷也摸不着头脑。他却不知道自己的手机落在跑步机上了。回到房间才发现手机不见了，肯定是落在健身房了。没办法，小帅只好回健身房取手机。拿到手机转身要走时，背后的皮球突然自己动了。小帅吓得转身，发现只是一个皮球，总算松了口气。但他再次转身时，看到一个女人正蹲在门口。场景一变，保安大爷在监控室看到小帅还在跑步机上跑，他却不知道小帅其实是被迫的，他的身体不受控制，疯狂地运动，控制他的是他身后的那个女人。健身房接连死了2人，女管理员急忙让大爷关健身房，停止对外开放，还特别告诫大爷不得泄露此事。那天晚上的事情突然发生，女管理员正在回家的路上，突然接到了儿子的电话。儿子在电话里说他正在健身房锻炼，可能会晚点回家。听到健身房2字，他立刻惊慌失措，急忙大声叫儿子马上回家，但儿子已经挂断了电话。此时正好是夜里11点的关键时刻。你见过下海鱼的天空，但你见过下老鼠的天空吗？一只接一只，无数只老鼠密集地从天而降，落进了女孩所在的密室里。这到底是什么情况？故事要从小美模糊记得自己全身是血被送进医院的情景开始。当她穿着单薄的衣服在床上醒来时，她发现自己竟在一间封闭的密室里。那时候她完全不能动手指，连脚趾都动不了。房间里只有一个倒计时的钟。小美不知道这是什么意思，她怎么喊都没人应。不久她又昏过去了。当她再次醒来，小美试图挪动身体，她艰难地抬起肩膀，想从床上爬下来，但下一秒她头朝下摔在了地上。当然这不可能，她只是再次昏迷了而已。醒来后她发现自己换了新衣服。就在这时，出乎意料的事发生了，似乎有什么东西从天而降。当女孩看清楚是什么时，竟然是一只老鼠。她还没从惊讶中回过神来，接着一只又一只老鼠开始源源不断地从天上掉下，掉下的老鼠越来越多，密集到数不清。当小美抬头一看，天空中无数老鼠正铺天盖地而降，这场景又把小美吓晕了。小美再次醒来时，她终于见到了一个真实的人，
面前的这位女士说：“这里是康复中心，她是小美的主治医生。”医生严肃地告诉小美，其实小美因车祸脑部严重受损，现在她像植物人一样躺着一动不动。这个地方可以看作是小美大脑中的空间。如果小美不能在倒计时结束前恢复身体功能，她可能就永远醒不过来了。医生离开后，小美感觉那位女士可能没骗她，于是她缓缓走向房间角落的跑步机，开始尝试锻炼。开始时她走路很困难，东倒西歪，但她没有因失败而放弃，而是一步步走向跑步机，通过不懈努力，从一开始频频跌倒，到最后能够自如行动，成功通过了第一关的挑战。就在小美觉得成功近在咫尺的时候，她竟发现床垫下有3个字写着“快点醒来”。就在这时，小美转过身一抬头，看到天上有个巨大的眼睛正盯着她看，吓得小美尖叫连连。原来这都是一场梦，但真正的噩梦才刚开始，因为她突然看到自己的修长双腿不见了。这对爱跳舞的小美简直是晴天霹雳，尖叫过后，她再仔细一看，双腿还在自己身上。看到双腿没事，小美终于安心。可这时她又在房间角落发现有个人，那人蹲在地上，似乎在啃什么。小美走近，想看清楚对方在吃什么，没想到那人转过头，嘴里竟是一颗眼球。这一幕差点让小美把去年的年夜饭都吐出来。就在这时，主治医生走进房间，小美大叫着要攻击医生，冲出房间时却被医生用遥控器摔在地上。医生告诉小美，打败自己是没用的，她要战胜的是自己而不是医生，劝小美快去跑步机上试试，说不定还能赶得上，否则仅剩的10分钟可能成为她的最后时光。小美默默地走向跑步机，艰难地开始跑步。她似乎明白这可能是最后的机会，于是她全力以赴继续奔跑，因为她知道一旦停止就彻底没机会了。她看着前方的光芒吞没全身，画面切回现实，在医院的实验室里，除了几名科研人员，还有躺在病床上失去双腿的小美。几只小白鼠与她的大脑连接，医生通过老鼠运动试图刺激她大脑苏醒，但一次次失败，一只又一只小白鼠死去，这表明希望非常渺茫。另一个世界的小美流下了不甘的泪水。女孩考了99分，却被母亲狠狠地打了。女孩向天空许愿，只要能考100分，无论要做什么她都愿意。这就是恐怖的开始。这个女孩名叫小美，她每天努力学习，却始终无法满足母亲，经常挨打，晚饭也没得吃，还被姐姐嘲笑没精打采，面色苍白，仿佛一个无感情的机器人。但小美也有自己的想法，做一个天天笑容满面的普通女孩。她突然想起了她的母亲和姐姐，他们那看不起人的表情，于是她对着一个不知名的神灵许了个愿，如果自己能考到100分，她愿意做任何事。但第2天在学校的考试，试卷上全是她不懂的题目，周围的同学还在嘲笑她，说她这种成绩还想上医学院，简直是白日做梦，连老师都不看好她，告诉她想上医学院最好是明年再复读1年。小美失望极了，走在回家的路上，这时突然有个奇怪的人在后面叫住了她，那人长得和她一模一样。这个怪异的女人对小美说，她昨天许的愿我都听到了，但是要实现愿望，她必须提供我所需的祭品。她说小美不小心才死的那只螳螂，就算是她给我的第一个祭品。小美不知是被吓到了，还是一时反应不过来，当她回过神来，那个女人已经不见了。小美本没放在心上，但那天晚上她梦见了千百年来人们为了实现愿望向神灵献祭的场景。醒来地小美突然真切地感觉到身后有人站着。第2天小美在学校考试时，没想到今天的试题出奇的简单，她轻松考出了满分。这让小美想起了昨天那位女士的话，莫非真有其事？回家后还被姐姐和妈妈夸奖，小美高兴极了。于是第2天她献祭了一只小仓鼠，果不其然，她又考了个满分，成绩提升让小美越走越有自信。今天她又看中了一只可爱的小泰迪。接下来几天小美的成绩直线上升，一发不可收拾。她想要持续保持满分，需要每天都设立陷阱，陷阱越来越多，满分改变了她的胆怯，也让她变得残忍和偏激。今天小美回到家，想找之前买的小猫，却找不到了。后来从姐姐那里才知道，原来猫咪被姐姐带到学校了，姐姐还理所当然地说已经喂过猫咪了，让小美不用担心。但小美担心的是明天的考试，于是在房间的小美突然有了一个疯狂的念头，
既然我的猫咪不在，那就用你来代替猫咪献祭吧。就这样，姐姐变成了小美的牺牲品。不久后，母亲回家，打开电灯，发现家里空无一人。她走进了小美的房间，去问姐姐哪儿去了。但母亲一看清楚房间里的情况，立刻吓得魂飞魄散。看到姐姐的头被放在地板上，妹妹扭头对母亲说，开口说，这肯定是2023年最震撼的恐怖片。这位跳着热舞的美女，其实是做吃播的。大家都以为吃播很享受，不仅有美食可以吃，还能一边吃一边赚钱涨粉。但你们绝不会想到，这些外表光鲜的吃播们，为了这份工作付出了多大的代价。故事从这里开始，小美请来了她的吃播好友小扎，进入直播间，一起跟大家分享如何成为一名大胃王。正当小扎兴奋地讲解时，小美突然放了一段视频，是小扎以前的吃播视频。视频里，小扎正在享受着面前的99根香肠。随着食物逐渐减少，观众发现了不寻常的一幕，只看到吃播者咀嚼，却没有吞咽的镜头，反而出现了呕吐的画面，还有可乐数量突然减少。视频显然经过了剪辑，这段视频让小扎下不来台，非常尴尬。随着视频的播放，小扎的粉丝数量急剧下降，纷纷指责小扎作弊，小美只是假装的吃播。但小美话锋一转，她说网络上的视频肯定是被别有用心的人剪辑的，只是为了诋毁小扎。如果你们不相信，我们可以现场直播一个大胃王比赛，让你们看看真正的实力。小美随即在桌子上准备了2份99根香肠。比赛开始的信号一响，他们就开始了吃播比赛。不一会儿，小美就吃完了，但旁边的小扎还剩下半数未吃完。小美得意地笑个不停，对小扎说了些难听的话，还嘲笑道，刚才的视频也许是真的。小扎突然感到反胃，把吃下的食物全部吐出来。看着小扎狼狈的样子，小美忍不住开心。粉丝们知道了真相，纷纷停止关注小扎，转而成为小美的粉丝。小美的粉丝数不断增加，她的生活质量也水涨船高，迅速提升。从她桌上的食物就能看出，已不再是普通的大香肠，而是变成了各种高级食材，还有昂贵的香槟享用。正当这时，一直无声无息的小扎，好几天未露面，突然出现了。他连线了正在直播的小美。这次小扎并非来共赢，他是有备而来的。小美决定报一箭之仇，听说小扎要挑战他的吃播，他欣然接受了挑战。第一轮是粉丝寄来的30个甜甜圈，计时一开始，两人立刻展开激战，轻松地把桌上的食物吃光。小美微弱优势胜出第一轮，紧接着第二轮开始。这一轮，他们吃的是南朝鲜最爱的炸鸡，2盒炸鸡迅速被吃掉。这一轮，小扎意外获胜。第三轮是1盒大猪蹄，两人迅速比拼，胜负欲极强的小美再次赢得比赛。下一轮是满屏的三文鱼，三文鱼像免费一样，抓起就往嘴里塞。尽管这么美味的食材，在他们嘴里已经不是美食，他们吃的是嫉妒和贪婪。这一局，小扎轻松获胜。不甘心的小美看着小扎慢慢把桌上食物吃完。小扎说：“现在只是打成平手，接下来他们该吃什么呢？”网友给他们各订了4个蛋糕，谁先吃完能拿10万奖金。一声令下，两人又开始狼吞虎咽。他们已不用筷子和刀叉，直接手抓蛋糕往嘴里塞。这场景说好看不好看，甚至还有点吓人。小扎又轻松完成任务，而小美快撑不住了，蛋糕还没吃完，他们就拿起了旁边的香槟，大口的喝了起来。没想到的是，刚喝的香槟竟然喷了出来，简直不能忍。这瓶香槟是小扎送的，小扎还在里面加了敌敌畏，这种致命的毒药。而小扎那边不仅赢得了奖金，还赢得了更多粉丝。他们不知道，小扎为了这次比赛背后吃了多少苦。他要洗刷由小美带来的耻辱和挥之不去的阴影，竟然用尽所有积蓄去做了大胃王手术。看似光鲜的美女，镜头背后是你们想象不到的情景。女人一进酒店就觉得异常闷热，虽然已是深秋，房间却热得难受。她试图打开空调，发现空调竟然坏了，只能打电话给前台。前台的反应很奇怪，笑得很诡异，走路姿势也很吓人。女人突然回想，今天下午带着行李来到酒店，酒店里却没人，没有前台，也无工作人员，连住客都没有。她按了很久的铃才等到前台，那前台走路似乎在飘动。她笑着，但那笑容让人觉得有点怪。前台安排她住3楼的302房间，房间特别小，床只能睡1个人。奇怪的是，一进房间她就感到闷热，她脱下了外套，但是汗水仍然止不住。
他想叫前台来看看空调，前台居然开始拍打空调。前台的行为吓到了他。这家酒店到处都感觉不对劲，半夜总有敲门声，敲门声把他吵醒了。他起床去看个究竟，但猫眼外面什么人也没有。他累极了，只得回床上继续睡。不曾想，门外的敲击声又响了起来，外面依旧空无一人。那到底是什么声音呢？他忍不住好奇，走出房间。他听到前面有响动，走到楼梯却又见不到人。他稍感安心。这时手机却响了，原来只是一场梦。梦里他的手机被烧了。他不明白为何会做这种梦。他还没想明白，门外又传来熟悉的敲击声，和梦里的一模一样，声音完全相同。他被吓得脸都白了。他大声问外面是谁，但没人回答他。他凑近猫眼去看，外头依然一片寂静。他转过身向床边走去。就在这时，他突然感觉到一阵冷风，不知为何，他预感那敲门声会再响。果不其然，下一秒，那敲门声真的响了，吓得他马上清醒。他开始怀疑这个房间有问题。整个后半夜他都蒙着头睡，一到天亮就去了前台，想问问这房间以前发生了什么。这时一个老头从后面经过，他看出他是酒店员工，便拦住他询问，知道他昨晚被敲门声吓到。老头便开始讲解酒店的往事。原来1年前这里发生过一场大火，火灾发生在3楼，3楼的客人几乎全没了，那些客人的家属都疯了。有些家属当时和死者同住，火灾时他们自己逃出升天，却没有把同行的人救出，所以他们经常回来开门，好像想救回自己的亲人。老头的话让他安心不少。他原本以为这是恐怖片的情节，没想到这里竟有这样的温情故事。他离开酒店后一直在思考这个故事，他觉得那些家属也挺不容易的。正在他深思时，他的行李箱突然撞到路边。他突然回想起昨晚他进302房间，行李箱也曾撞到桌角。那个房间真的很小，怎么可能2个人住得下呢？整个3楼全是单间，怎么会有目睹火灾的亲戚？跑来这里疯了吗？女孩在电梯中遇到了一件灵异事件。她按了好多次关门键，但电梯门就是关不上。她以为外面有人按着电梯键，环顾四周后，却什么可疑的影子也没发现。电梯内风声骤起，感觉有些不干净的东西在。女孩向左向右看，但就是看不见那东西的面孔。反复按了好多次关门键，终于让电梯门关上了。到达1楼时，电梯外走进来2个人，其中一个男人看到女孩，立即吓得脸色大变。他往女孩身后一看，然后头也不回地逃走了。这时候，女孩终于确定自己被不干净的东西缠上了。这段时间里，她坚持每天晨跑2小时，但第2天一称体重却发现越来越重。起初女孩以为是自己吃的太多，于是连续1周只吃减肥餐，但这毫无帮助，反而让她变得更胖。女孩开始感到不安，她怀疑那些莫名其妙的增重不是她的体重，而是某种不干净的东西附在她身上的重量。1个月前，女孩亲眼见到了一起车祸，她看着伤者倒在地上，当时她不确定伤者的状况如何，她就站在那儿看了好久。没想到有一天，一个同事突然给她看了条新闻，新闻报道了一起致命车祸，一名男子当场死亡，死者正是那个女孩之前看到的那人。当女孩看到他的时候，他可能已经死了。如果女孩早知道自己在看一个死去的人，她绝不会在那里停留。从那天起，女孩总是感到心慌意乱，感觉好像有什么东西在压迫她。有时她出于好奇查看死者的照片，却发现自己并未将此事放在心上。几天后，她突然重了好几公斤，无论采用何种方法减肥，她的体重就是减不下来。更奇怪的是，无论她去哪里，总能感觉到一股冷飕飕的气息。女孩被吓得晕了过去。当她再次醒来，发现同事已经来到了她家，同事身边还有那天在电梯里遇到的怪异男子。同事说这男子家里开设寺庙，所以他非常了解灵异事件。那天在电梯里，男子注意到了女孩身后的不干净东西，得知他们是同事后，他便把这件事告诉了她。2人担心女孩的安全，于是急忙来到她家。幸好他们及时赶到，那不干净的东西才没有继续捣乱。男子为那东西进行了超度仪式，这样一来，那东西就不会再纠缠女孩了。女孩感到背后一阵轻松，好像终于有重担被卸下了。从那天起，她不再有噩梦困扰，她开始每天早晨称体重，体重也恢复到了正常。她终于明白了，那些突然增加的重量并不属于她，那是带有怨气的灵魂的重量。如果她当初没有去看她，也许就不会发生这些事。她每天经过邻居家，总能听到那清晰的笑声，那笑声似乎就要突然扑出来似的。
不仅白天，连晚上邻居也在笑。女孩常被那笑声吵醒。她查过，邻居总是在午夜2点开始笑。起初她十分生气，她认为邻居这是故意的。但时间一长，她觉得事情有点不对劲。她和姐姐同住，奇怪的是，只有她听得到那笑声，而姐姐却什么也没听到。女孩弄不明白这是怎么回事。从那以后，每次经过邻居家，她都小心翼翼。她害怕那诡异的笑声，但同时也对邻居感到好奇。有一天，她悄悄靠近邻居的门，试图听清楚里面的声音。结果下一秒，她被吓得连回家的勇气都没有了。她赶紧给姐姐打电话，把刚才发生的事告诉了姐姐。她觉得邻居可能一直在门后偷看，她怎么会恰好在这时候拍门吓退那女孩呢？谁会整天整夜盯着猫眼，总是笑个不停？那个邻居到底有病还是怎么了？女孩希望姐姐能早点下班陪她，但姐姐说今晚有事不会回来，担心女孩会害怕，就让女孩去她的房间睡。姐姐从没听过那种笑声，可能她的房间墙更厚一些。女孩被劝服了，那晚她决定睡在姐姐房间，在这里的确睡得很舒服。直到凌晨4点都没听到笑声，女孩这才放下心来。但好奇心又开始蠢蠢欲动，她忍不住走进墙边，想测试一下隔音效果，看看真的有那么好吗？女孩又惊又怒，不管隔壁是人是鬼，直接拍墙让对方静一静。隔壁终于安静了，女孩以为她赢了，幸好姐姐回家了。女孩这才回过神来，她没再见到那鬼脸。但姐姐告诉她更可怕的是，姐姐说她回来是因为听说隔壁早就没人住了。如果隔壁没人，那之前的笑声从哪里来？绝对不是来自隔壁，而是他们现在的这个房间。姐姐的话让女孩整晚没睡好，第2天起来浑身无力。姐姐不知去向，女孩在屋里找不到她，反而接到了姐姐的电话。她总有种感觉闺蜜可能不是人。不知何时起，这个闺蜜就总黏着她。小美去朋友聚会，闺蜜也得跟着去。小美其实并不认识她，但她表现得和小美很亲密。真奇怪，她竟然知道小美的所有秘密。有些事小美从未跟人分享过，但闺蜜却能说得头头是道，一切都太诡异了。小美对这个所谓的闺蜜很害怕，她很想告诉大家她不认识这人，但这闺蜜好像能读心一样，无论小美去哪里，她都能准时现身。终于闺蜜去洗手间了，小美马上向朋友们揭露真相。她说她真的不认识这闺蜜，朋友们却以为她在开玩笑。小美很确定她不认识那人，她清楚自己在高中时从未见过这个人，可朋友们似乎很熟悉那闺蜜。他们一本正经地说，让小美都开始怀疑自己，难道自己失忆了，忘了这个人？这不可能，小美记性一向很好，她不会忘记身边的人，而且她手机里也没有这闺蜜的号码。她怀疑这闺蜜搞个什么鬼，让朋友们都信以为真。她还没想明白，那闺蜜又出现了。小美不敢多说，只好找借口去卫生间。她不断翻看手机，软件里找不到她的任何信息。这个闺蜜仿佛凭空出现，不知何时开始纠缠小美。小美对她很害怕，但又不敢表现出来。她总觉得这闺蜜能势无穷，如果揭穿她的把戏，万一对方恼羞成怒，伤害她怎么办？小美只好继续假装是好闺蜜，甚至连她送的戒指，她都不敢摘下。闺蜜笑得非常灿烂，而小美背后已满是冷汗。那戒指一戴上，她的毛孔都立了起来。闺蜜说要永远做好朋友，小美只能木然点头，脸上毫无表情。等闺蜜转身下楼后，小美立刻摘下了戒指。朋友们都不在，只有她和闺蜜单独相处，更是小心翼翼。她尽量表现得和闺蜜很亲密。没想到闺蜜突然说要透露个秘密，小美吓得推开她，急忙逃离现场，东西洒了一地。朋友们追出来问发生了什么，小美说那闺蜜根本不是人。朋友们却问她什么闺蜜，小美突然意识到了什么，她回头一看，果然闺蜜已不见踪影。朋友们都不明白发生了什么，只有小美知道真相。她被某种不干净的东西缠上了。小美在捡东西时，突然捡到一只惨白的手，她抬头看去，前面却一个人影都没有。这是幻觉吗？还是这里有什么不干净的东西？女孩四处看了看，没注意到身后飘过一个影子。她感觉周围冰冷刺骨，好像进了冰箱一样。女孩的心脏剧烈跳动，她慢慢后退，想快点离开这里。同学秀雄问她怎么了，女孩反问秀雄藤雄去哪了。她刚才看得很清楚，那个吓她的人虽然可恶，但绝对是她同桌藤雄的脸。藤雄已经多日没来学校，他得了重病在医院。他们有时会聊到藤雄，他们都很同情藤雄。想到藤雄这段时间不能来学校，他们帮忙完成了藤雄的画报。他们一起把画报箱子搬到办公室，但路上女孩遇到了些奇怪的事。
他明明看到楼梯上有人，眨眼间那人却消失了。到了办公室更奇怪，平时不锁的门突然锁上了。秀雄把东西放下，他说要上楼拿钥匙，叫女孩留在原地看着箱子。今天外面风很大，感觉像有什么事要发生。女孩专注地看着窗外的风，没注意到身后有人穿着病号服。直到办公室门响了一声，女孩这才回头小心地检查门口，原本紧锁的门现在轻轻一推就开了。女孩不明白这是怎么回事，她小心地走了进去，里面一个人都没有。那她刚才听到的声音是什么？女孩打算等秀雄回来，但站在门口真是太无聊了，于是她就把箱子搬进了办公室。第一次搬的时候，什么奇怪的事都没有发生，但在她第二次搬运时，却发现之前放好的箱子掉到了地上，画报四处散落。女孩只好跪下来捡，没想到捡着捡着，她触摸到了一只手，这吓了她一跳，尤其是接下来发生的一幕，差点把她吓坏了。幸好秀雄及时赶到，女孩受到的惊吓这才平复下来。回到教室之后，女孩还是心有余悸，她总感觉办公室里出现的那个人是藤雄，但藤雄怎会那么可怕？而且藤雄应该还在医院才对，怎么可能会出现在学校？青春期的男孩总是不太会表达喜欢，他们喜欢用捉弄的方式来吸引喜欢的人的注意。也许藤雄已经去世，但他自己可能不知道自己已经死了。他的灵魂像往常一样回到学校，他想再见女孩一面，却忍不住捉弄了她一番，所以才发生了刚才的那一幕。这件事听起来确实有点吓人，但仔细想想，这不过是一个少年的最后心愿而已。他觉得家里可能闹鬼，10年无人住的老宅忽然出现了一个淘气的小女孩。他站在屋子里等她走过去，但他拉开帘子的时候，小女孩消失了。奈奈越想越觉得不可思议。自从他和爸爸今天搬回老房子后，就不断发生些奇怪的事。整理仓库的时候，奈奈找到了一本粉色的笔记本，笔记本上有妈妈写的日记，日记里讲述了一个小女孩的成长故事。但奈奈本是家中唯一的孩子，妈妈的小女儿是谁呢？邻居阿姨知道奈奈搬回来，马上邀请他们去她家吃西瓜。阿姨一直看着奈奈长大，她知道奈奈喜欢西瓜，还记得奈奈小时候的趣事。她清楚地记得一件事，她说奈奈小的时候总是来她家要糖果，奈奈得到糖果后不会立即吃，而是说要带回家给妹妹。但奈奈是家里的独生女，她从哪儿来的妹妹呢？阿姨以为奈奈是给自己想象出一个朋友，所以没往奇怪的方向想。但这话在奈奈听来很不寻常，她不记得自己小时候的事了。但阿姨的话似乎与妈妈的日记相符，难道妈妈真的给她生了一个妹妹？只是她把妹妹忘记了吗？奈奈继续翻看那本日记，这次她看到了自己小时候的照片。照片中她坐在草地上，旁边似乎还有另一个人影，但那人的部分被遮住了，看不清楚长什么样子，这让奈奈大吃一惊。她因此回忆起了一些童年的事情。她小时候真的有个玩伴，那个女孩比她小一些，所以她总叫她妹妹。但她提起这件事的时候，爸爸的反应却完全不同。爸爸说所谓的妹妹根本就不存在，妈妈确实怀过一个女儿，但那个孩子没能存活。这件事让妈妈很受打击，精神也受影响了。她一直以为女儿还活着，在日记本上记录了那个女儿的成长。不知道是不是受妈妈影响，她也有一段时间行为很奇怪，总是提起妹妹，还说喜欢和妹妹一起玩，连吃饭都要等妹妹一起。家里根本就没有妹妹。爸爸认为那只是幻想，希望她能面对现实。但他不知道的是，他离开后，他跟着那个女孩进了房间，女孩1秒前还在帘子后面，下一秒就消失了。他想过去仔细看看，但他做了一个梦，梦里和妹妹玩得很开心。醒来时，他看到地上有本粉色笔记本，这让他确信妹妹真的存在。因为妈妈和她都是女性，所以他们都能看见妹妹。妹妹一直陪着他长大，这一次知道她回来了，他想像小时候那样和她玩。在日本有种狐仙游戏，3个人用食指按住硬币，然后真心呼唤附近的狐仙，问出自己想知道的问题，狐仙会给出答案。小美不敢再碰那游戏了，毕竟狐仙并不是真正的仙，稍有不慎就可能被附身。狐仙游戏本是高中生的玩意，小美现在已经25岁，如果不是她的高中即将被拆，她也不会回到这个地方。出乎她意料的是，剑二这个老同学也来了。不仅剑二，班上的班草小帅也出现了。小帅说他即将结婚，对象是他高中时通过玩狐仙游戏预言到的那个人。他觉得狐仙游戏很神准，所以他特意回来。他问小美为何来这里，小美说她昨晚梦到和小帅还有剑儿一起玩游戏，那场景异常真实，好像有种力量在引导他，所以他才来探个究竟。果然看到了小帅和剑儿，
一切都显得那么诡异。三人不想就此打住，决定再玩一次，看看那股吸引他们的力量究竟想要什么。他们来到了图书馆，试图找回高中时的那本笔记。小美非常认真地找，没想到下一秒看到了笔记本记录的结果。小美发现自己的未婚夫正是狐仙当年预言的人，她对狐仙的敬畏更深了。狐仙不仅能知现在，还能预知未来。小帅也来了兴趣，打算问狐仙自己的婚事。他们在纸上写下几个字，接着把手指放在硬币上，试图召唤狐仙。大约10秒后，硬币在他们手指下开始自由移动。狐仙告诉他们小帅即将娶的人，这消息让小帅无比兴奋。他和小美很快就要结婚了，只有剑二还是孤身一人。小美好奇，想知道剑二以前得到的预言是什么，但那一页竟然被撕掉了，这让小美感到很奇怪。小帅却不想深究，既然以前的预言不见了，索性现在再问一次。他们再次将手指放在硬币上，想知道剑二将来会娶谁，但这次狐仙没有给出回答，手指纹丝不动，连狐仙似乎也无法解答这一问题。小美只好换个问题，他们询问狐仙剑二目前的职业。这次狐仙迅速做出回应，很快就回答是警察。狐仙的答案是对的，这证明狐仙还是挺靠谱的。那为什么刚才没有回答剑二的婚姻问题呢？难道剑二未来会英年早逝，所以没有结婚对象？这个想法令人毛骨悚然，但他们的好奇心又让他们忍不住。他们再一次将手放在纸上，这次小美被吓得立刻拍开了剑二的手。她似乎意识到了什么，急忙找借口说自己累了，不想再玩，只看着剑二和小帅离开。小美突然想起来，原来当年是剑二自己撕掉了那一页，因为剑二得到的预言是他没有结婚对象，他只能活到25岁，也就是说今年。这个妙龄少女有个奇怪的癖好，她喜欢闻各种奇特的味道，她的好闺蜜也有同样的兴趣，因此她们每个周末都会相聚。她们认为气味能唤起记忆，特别是书本的味道，还有山林中古老木屋的味道，雨水和山泥的混合味，这让人感到格外安心。女孩特别喜欢这里，她一到就开始搬行李箱。她打算把行李箱放进房间，没想到却发现了一个奇怪的房间。这个房间怎么也开不了，她费了好大劲才将其打开，但房间内阴森森的，靠窗的柜子突然自己开了。女孩被这一幕吓得目瞪口呆，她闻到了一股腐烂的气味，这气味让她感到非常不舒服。女孩急忙离开了那里，她没有将这件事告诉闺蜜，她不想破坏闺蜜的心情。幸好木屋里只有那一个房间不太对劲，其他地方都挺正常的。女孩继续享受她的旅行。晚上她忙着做美食，她没有注意到闺蜜走进了那个房间。当她发现闺蜜不见了，才看到那个房间的门是开着的，闺蜜没注意到房间里有奇怪的气味。出于好奇，女孩又闻了闻，发现之前的腐烂味已经消失了。看到她不害怕了，闺蜜便走上前去打开了柜子，柜子里满是书籍。闺蜜想挑一本书出来细细品味，她本来想静静地享受书的香气，可就在这时，她的肚子饿得咕咕叫，她不得不先去吃点东西。女孩也跟着一起出去了，但她的脑海里还停留着刚才的情景。她决定要找出那股腐烂味究竟是从哪儿来的。她蹲下身子，凑近柜子仔细寻找，一边搜寻一边翻看着书。外面天色已经渐暗，山中的雨让夜晚看起来更加阴沉。晚上的山林总是让人觉得有些怪异，一些不干净的东西似乎会自行出没。女孩对此却浑然不觉，她没有再闻到那股味就关上了柜门，转身就要离开。就在这时，那令人作呕的味道又一次出现了。女孩捂住嘴巴，感到非常恶心，但她的好奇心驱使她继续探索。她走向另一侧的柜门，打开看看，她想找出是哪本书在发出怪味。很快她锁定了最下层的一本书，她刚触碰到那本书，就感觉到一阵刺骨的寒冷，寒冷让她不由自主地松开了手。同时闺蜜在厨房准备晚餐，以为女孩在做些美味的东西，没想到桌上却是一碗发霉的食物，食物上长满了霉菌。这股味道和女孩之前闻到的那股腐烂味完全一样，但女孩并不知道外面发生了什么。她拿起那本怪异的书，又凑到鼻子下闻了闻，门突然被锁上了。女孩拼命敲门，试图引起闺蜜的注意，但闺蜜也帮不上忙，打不开门。女孩只能眼睁睁看着那个恐怖的东西一步步接近她，已经快到她的房间了。幸好闺蜜这时候进来了，女孩因此躲过一劫，那个可怕的东西也消失了。这次经历之后，女孩不再敢冒险，她和闺蜜把那本书一起烧掉了。她们认为书中的味道能留存某些记忆，也许这本书的主人已经去世了，这可能是她们遭遇这些恐怖事情的原因，真是太可怕了。她们甚至把52度的白酒倒进老人的眼睛里，
只是为了测试老人是否真的失眠。看到老人没有表现出痛苦，他们松了口气。女佣一直觉得老人不简单，尽管大家都说老人瞎了几十年，但她总是怀疑老人其实能看见。每当女佣夜里睡觉，她总能感觉到一股视线，感觉有人在背后盯着她。她尝试探头去查看，但发现外面并没有人。这座宅子里只有女佣和老人，所以她怀疑是老人在偷看她。但老人明明是瞎子，他怎么可能偷看呢？女佣的房间墙上忽然出现了一个洞，起初只有一个洞，后来变成了3个，每隔1天就会多一个洞。女佣害怕极了，她去找神父求助。神父坚信老人是瞎子，坚称他不可能偷窥。女佣只好自己想办法测试老人。她往他眼睛里滴高度白酒，在帮他走路时故意带错路，但这些测试都没什么效果。老人表现的就像个真正的瞎子，女佣竭尽全力也找不出一点破绽。一天晚上，她听到洞外有声响，她拿起小刀，小心翼翼地靠近洞口，不管外面是人是鬼，她都要去确认一下。外面却静悄悄的，什么也没有，好像一切都只是女佣的幻觉。她的脸色越来越难看，对那位老人的怀疑也越来越重。她甚至白天也携带小刀，生怕老人突然对她不利。她试着在老人眼前晃了晃手，但老人似乎完全没注意到。女佣还尝试着不引导老人，结果老人只是在原路上往返。这到底是她的错吗？还是老人隐藏得太深了？女佣不敢大意，房间里的洞多得让人心惊。一天晚上，女佣正紧张地监视着门外，转头时突然发现老人躺在她的床上，他的眼睛里透出一种怪异的光，眼里似乎藏着什么秘密。外面又开始了窸窸窣窣的声音，每天这个时候都会这样。但女佣已经不再感到害怕，她忍耐到了极限，决定今晚要去查个究竟。她拿着灯笼走到老人房门外，她想确认老人是否真的在睡觉。手指轻轻地戳了一个洞，她终于把眼睛凑了过去。屋内一片漆黑，什么也看不见。于是她慢慢提起了手中的灯，果然是他。女佣的眼睛因为被戳而流血，但她心中的怒火更甚。她终于看清了老人的眼睛，但那眼睛明显不是人的。女佣反应比思考还快，她一刀刺向老人，鲜血溅了他一身。老人慢慢倒下了。一切就这样结束了吗？女佣冷静地关上了门，随后开始处理尸体。她忙到第2天晚上，终于将残肢煮完。不巧这时有人敲响了大门，是神父来访。他想看看女佣照顾的老人。女佣谎称老人在睡觉，但神父坚持要进来，担心被怀疑，女佣只得让他进来。他打算也处理掉神父。正当他走到老人房前，他看到一个怪异的黑影，老人已经没了。那黑影又是什么呢？房间的灯突然灭了，女佣意识到了什么，她求神父不要离开，但神父下一秒就消失了。有鬼啊！一个玩偶1万块，要求是边织边念咒，织满100个能拿100万。这种单子你会接吗？小芳是个手工艺人，她收到一个神秘的订单，要她在10天内做100个许愿娃娃。对方已经付了1/3定金，小芳只好接下这单。第2天，她一直在监控，她通过快递与买家交易，对方寄来了工具，她接手后续的手工活。她从未见过如此奇怪的买家，连送货的人都神秘兮兮的。小芳打开了快递，发现里面的要求非常多，要边制作边进行全程录音，还得念完指定的咒语。小芳原以为这只是普通的许愿娃娃，但制作过程中，她遭遇了一些恐怖的事。身体虽然疲惫不堪，精神却异常亢奋。最后，她的手开始不听使唤，好像被什么控制了似的，即使不看娃娃，也能准确地完成。地上的娃娃堆得越来越高，小芳的咒语念得越来越快。小芳不知道，一滴血救了她一命。之前做这娃娃的人都没了，只有她因为那滴血幸免于难。可小芳一点都不知情。给快递员交完100个娃娃后，小芳急切地关上了门。她想好好休息几天，不料监控里看到门外落下了一个盒子，小芳还以为是买家的礼物，便把它带回家。盒子包装得很精美，但里面的东西很奇怪，一个电视遥控器，一张20万的电视购物优惠券，还有一份巫毒娃娃的发售邀请。邀请函显示今晚将在2点22分开始发售，受邀者可通过电视购买心仪的产品。半夜里，她的手机突然响了起来，小芳直接挂掉了电话。对方的强硬态度让她感到不爽，即便那个盒子在她家，她也绝不打算归还。小芳起床后打开了盒子，她决定看看电视购物里有什么特别的，到底有何特殊之处。她用盒子里的遥控器开启了电视，屏幕上马上出现一男一女，他们身后站着一个戴面具的人，正是之前送货给小芳的那些人。小芳好奇地注视着电视屏幕，出乎她意料的是，
这所谓的巫毒娃娃，居然是他制作的那批。他制作了100个，得到了100万的报酬，而电视上的售价却高达250万一个。小芳觉得这些人真会赚钱，原来是个普通娃娃，竟敢卖这么贵。他好奇这2人将如何销售，他没想到的是，他们竟然推出了一个真人。他们宣称，只需将这个人的信息贴在娃娃上，此人的命运便会与娃娃绑定，无论他们对娃娃做什么，被绑定的人都将受到相应的影响。小芳被吓得赶紧关掉了电视，但好奇心驱使她又打开了电视。她继续观看，注意到那个人身上的血迹越来越多，她急忙给闺蜜打电话。她告诉她制作的娃娃可能致命，但闺蜜根本不相信她的话。闺蜜挂断了电话，小芳只好选择报警。她试图描述自己所见的情况，谁知道电视上的女主持突然把头凑得更近屏幕。男主持警告说，惹麻烦的人没好下场。这话吓得小芳脸色苍白，她开始怀疑他们发现了自己，但又想到他们在电视里怎么可能知道，她怎么可能会被他们发现是报警的人呢？小芳不敢再继续看下去，她却也无法再睡着。电视上的实验对象已经死亡，她每闭眼就做噩梦。小芳又收到了寻找盒子的人发来的消息，对方在询问她是否真的没看到盒子。小芳害怕说出真相会暴露自己，只好回复说没有看到。消息一发出，盒子里的遥控器突然响了起来，这东西显然带有定位功能。意识到这一点，小芳非常慌张，她急忙打电话给闺蜜求救，但闺蜜正在熟睡。小芳突然感觉呼吸困难，感觉脖子被什么勒住了，紧接着面具人出现在房间里。第二天，小芳的闺蜜来到她家，却没有找到小芳，只看到地上的脏兮兮的娃娃，还有小芳的手机。闺蜜不知道这意味着什么，她随手拿起沙发上的遥控器打开了电视，结果这遥控器正好是盒子里的那个。电视上正在播放购物节目，她看到了被绑的小芳。当主持人伤害娃娃时，小芳身上也出现了血迹。闺蜜意识到情况不对，急忙拿出手机报警，但接下来却把刀伸进了妹妹的嘴里，刀尖在牙齿上摩擦，差点就要出事。这把刀完全能刺穿妹妹的嘴巴，但她最终还是没敢动手，只是狠狠地诅咒了妹妹几句，然后站起身离开了那里。她不知道，她离开后，妹妹突然睁大了眼睛，原来妹妹一直都没有睡，她一直身患重病，这些年都是姐姐在照顾她，所以妹妹不敢和姐姐决裂。她很清楚姐姐的辛苦，姐姐需要赚钱养家，还得赚钱治她的病，这让姐姐到现在都没结婚。有时候妹妹考虑过放弃治疗，姐姐就会愤怒地骂她无能。妹妹明白这不是姐姐的本意，其实姐姐希望她早点离开人世，但还是顾虑外人的看法，所以表面上看起来很想治好妹妹。几天后，妹妹真的去世了，她从桥上一跳，结束了自己的生命，尸体在水里泡了好几天才被发现。姐姐去认领了妹妹的遗体，但她看到妹妹脸上有很多血迹，这些只有她能看见。妹妹去世后，姐姐常被噩梦吓醒，虽然不再需要照顾妹妹，但她感觉并不轻松。她总感觉背后有重负，好像背上挂着什么东西，可能是因为心里的愧疚，所以她总能看到些不干净的东西。每次路过妹妹跳桥的地方，她都会感觉到寒风袭人。姐姐是 SOS 希望热线的工作人员，她的工作是劝解那些想不开的人，但实际上她并不怎么有耐心和善心。网上有关轻生者的新闻总能引起她的注意，她总是化身网络喷子，诅咒那些轻生者早日下地狱。姐姐也看不惯那些轻易放弃生命的人，就像她对那个悲惨去世的妹妹的看法一样，她觉得妹妹简直没用，却总忘了自己曾对妹妹做过的事。姐姐对工作极其厌烦，她每天接电话，一边接电话一边在纸上诅咒对方。这天晚上，姐姐又接到一个求助的来电，来电者恰好在妹妹跳桥的那个地点。姐姐感到有点不舒服，更让她恐惧的是，电话里的声音竟和妹妹极为相似，连名字都一样。姐姐脸色瞬间惨白，她怀疑这是谁的恶作剧，正想要问清楚，耳机里突然传来一声凄厉的尖叫。姐姐只好挂断电话，稍作休息。这时她的手机响了，妈妈告诉她看到了妹妹。姐姐不信这些话，已经去世的人怎可能还能出现在这个世界上？姐姐想问妈妈到底发生了什么，不料耳边再次响起那尖锐的尖叫声，姐姐吓得手机都扔了。就在这时，她看到前面的门开了，姐姐惊恐地发现自己在停尸房里，妹妹缓缓向她走来，手里还拿着那把姐姐之前用过的刀。她将刀对准了姐姐的嘴，然后小心翼翼地将刀尖伸进姐姐的口中。姐姐吓得僵硬不动，妹妹似乎在逗弄她，她反复把刀在姐姐口里进进出出，她说的话冷得让人感觉到刺骨。第二天，姐姐的同事接了个电话，电话是从那座桥打来的，
通话的人竟然是姐姐。他说他对不起妹妹，还说妹妹在水里不停地呼唤他，所以他要去找妹妹了。天哪！深夜便利店来了个怪异的客人，他背对着女店员站在那，不知道在搞什么鬼。女店员感觉很不安，这客人还非要找他换零钱。女店员偷偷按了报警键，没想到这客人突然伸手抓他，这手明显不是人的手。他摘下口罩后更是恐怖。0分钟后，警察终于来到了现场，但那怪异的客人已经不见了，一切似乎都是女店员的幻觉，连他手上的伤痕也消失了。女店员想赶紧关门，没想到这时老板娘进来了。老板娘一看就知道女店员手臂受了伤，她说女店员面相不好，容易招来不幸。她说那个客人是夜里出没的怪物，然后她把女店员带到密室，密室里全是面相学的东西，电脑上记录着女店员经历的所有事，包括那个怪异的客人。老板娘没把这些证据给警方，因为她还需要女店员继续工作。女店员有招财和桃花煞的面相，这样的面相能吸引很多顾客，但女店员笑得很无力，过小的鼻子可能会带来麻烦，这也是为什么女店员这些年运气不佳。老板娘不是想让女店员帮忙招财，而是用她来做面相的实验。女店员显然很害怕，不想参与，于是她的工资被提高了5倍。女店员原本想当空姐，只是运气不好，一直没能被航空公司录取。老板娘劝她放弃飞行的梦想，否则好端端的飞机可能会坠落。在老板娘的强硬说服下，女店员开始对自己失去信心，她开始怀疑老板娘的话是否真实，甚至在和朋友见面时，她也会多问几句。女店员还没意识到自己已经被洗脑，依然照常去便利店工作。为了个人安全，她买了一个强力电击棒。今晚有些不同，老板娘放了一个奇怪的箱子在店里，不知道是否因为那个箱子，女店员刚到店就被一个不讲理的顾客纠缠，那人硬要霸王餐，女店员不同意，她便开始关注那边的木箱，她以为箱子里有宝贝，于是把木箱砸开。下一刻顾客被吓呆了，偏偏这时店里的灯也灭了。老板娘走了进来，开始详细分析顾客的面相，接着她迅速用刀结束了顾客的生命，鲜血溅到了女店员的脸上。女店员迅速向门口冲，但门已被老板娘锁上了。老板娘说，女店员的面相确实不好，随时可能带来不幸，要想破解这个诅咒，非得等到女店员破晓前不可。她的刀子对着女店员的脸，但同时女店员也用电击棒对准了她。老板娘痛苦地叫了起来，刀尖擦过女店员的脸。女店员此刻不顾脸上的疼痛，她直接跑到仓库里锁上了门，祈祷自己能安然无恙。可老板娘很快就过来了，她的声音变成了男性的声音，走路的样子也变得怪异。老板娘在外头不停地笑，她说面相真能改变人的命运，所以她换了一个更好的脸和声音。她雇佣女店员不是为了做实验，而是为了得到她的脸。她却不知道中元节的赠品不能吃，她不听劝告，偷吃了寄给孤魂野鬼的赠品。那天晚上她变得异常诡异，她不停盯着鸟笼里的鸟，甚至试图伸手去抓，可惜妈妈没发现她的异常。直到男孩吃饭的时候，妈妈终于觉察到了他的不正常。男孩通常吃2口就饱，今天却像极了饿死鬼投胎。妈妈被他的行为吓到了，试图让他停下来，但他的行为更加猛烈。别吃了，你的菜怎么回事？去洗澡也很不正常。下午时他还好好的，妈妈带他和弟弟去祭拜游魂。这是中元节，按传统要给所有赠品上香，供奉给周围的冤魂野鬼，这样能避免不干净的东西骚扰。但妈妈不会明白这一点，她只是进屋拿个东西。男孩迅速拿出一袋贡品，完全没注意到香烧得更快了。传说偷吃游魂的贡品，就会被那个游魂缠上。男孩好像被恶鬼缠上了，晚上他总是忍不住狂吃，肚子明明不饿，手却不由自主去抓食物。今晚月亮格外圆，这是邪气特别重的日子。午夜12点，妈妈被奇怪的声音吵醒，她拿着工具去查看声音来源，却发现冰箱门开着，食物都散落一地，家里又没有养宠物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她还没想通，就听见客厅又传来响声。她慌忙跑去看，没想到看到男孩正往嘴里塞鸟。她一晚上洗了20次澡，洗了又洗还是觉得痒。每次她来这里，总能看到一个女人在洗衣服。学校的浴室男女共用，所以她并不在意。她上床准备睡觉，但很快身上又开始痒得厉害，痒得她根本睡不着。看了看时间，才凌晨4点。室友还在床下玩游戏，她决定再去浴室洗个澡。她没注意到，她走后，身后出现了一个怪异的身影。当她走进浴室时，那位女士还在忙着洗衣服，她的头发特别长，遮住了她的脸。男人并没有深究，只是想尽快止住身上的瘙痒。他用了很多肥皂，
把水龙头开到了最大。他洗了整整20分钟才结束。此刻的他，背上已经被抓出了血痕，但他自己却浑然不觉。他不知道，他早就违反了中元节的禁忌。据说凌晨4点后不该洗衣服，可他从不在意这些。今晚，他在4楼44才洗完衣物。回到宿舍后，看到室友还在玩游戏，他决定先睡觉。明天是周末，大家都不用早起，所以大家都睡得晚。尽管他最早上床，却怎么也睡不着。他感到浑身痒，是那种挠了也解决不了的痒。想到自己有1周没洗澡，就打算去洗个澡。下床时看到室友还在打游戏，他还好心提醒了他们，但他们仿佛没看见他一样。他没意识到情况不对。他走进浴室，看到一个女人正用力搓洗衣物。当他离开时，那女人还在继续洗。女人洗衣服的时间有多长，她的身上就痒了多久。他整晚都被痒醒了无数次，但每次醒来时，室友们正忙着打游戏，时间仿佛静止了一样。这男人洗了整整40次，直到天终于亮了。他感觉浑身无力，下床却发现室友们起得比他还早，这让他感到很奇怪。难道他们一直没睡觉吗？当他问起，室友们却说他们昨晚很早就睡了，他们甚至没看到他起来洗澡。这是怎么回事？难道昨晚是他的幻觉，或者是一场噩梦？他怎么也想不明白，只好先去浴室洗漱。当他看到最后一个水龙头，他突然想起了什么。昨天那个女人就在这里洗衣服，那画面太过清晰，让他至今记忆犹新。背后的酸痛不断提醒他昨晚的事是真的，但他实在弄不清楚昨晚的情况，只能刷完牙后去戴隐形眼镜。他想确认背后是否有人。正当这时，那女人不小心踩到了路边的冥纸，他赶紧把冥纸扔进火盆。旁边的大妈还是狠狠地盯着他。女人没注意到这一幕。他走后，大妈的眼睛突然全黑了，连火盆里的冥纸也开始无风燃烧。女人是公司的一名实习生，公司的人都走光了，她还在加班。今天是中元鬼节，大多数人早在8点前就已回家，但她却在午夜仍在公司。保安室打电话来问她是否需要保全，但她胆子挺大的，即使一个人留在公司也不害怕，所以她拒绝了保安的提议，继续留在办公室研究方案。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今天是特别的日子，她总感觉背后冷飕飕的，连门口的系统都开始表现得很奇怪。系统提示启动完成，不用了，我自己来就好。系统提示已解除。他以为是保安在帮忙操作，可是系统一解除，提示音又响了起来。他无奈地走向门口，完全没意识到，此时监控画面已经模糊不清。他烦躁地打电话给保安室，质问为什么擅自设置保全。对方竟然说不知道这回事。我没有设置保全，是你们一直在锁和解锁，反复了好几次，一直在重复上锁和解锁。他不明白这是怎么回事。办公室里只有他一个人，那门口的保全系统是谁设置的呢？他坐下继续研究方案，但背后的冷意越来越明显。他转过头去看，后面什么也没有。他以为自己产生了错觉，就没有放在心上。突然他听到了奇怪的声音，那声音像有人在耳边轻轻哼气，但无论如何寻找，办公室里明明没有其他人，灯光忽明忽暗。他开始感到害怕。他把所有资料都收进包里，他想回家再继续赶项目。但是当他关灯离开办公室的时候，脚下突然出现一张烧了一半的纸。他每次住酒店都留到最后一间，总是先敲2下门才进去。他说这样能提醒屋里的不干净东西，有人要进来了。朋友觉得这样更吓人，感觉房间里真的有什么东西。不过他怎么说，他还是很害怕。进了房间，他故意把他的鞋子踢得乱七八糟。他说酒店走廊的房间不能太干净，如果鞋子摆得太整齐，那些东西会穿上鞋子站在你床边。他很迷信，每次出门都记得很多事项。看到床正对着镜子，他还把浴巾挂在镜子前，说是镜子会显现怪异的东西。他不想半夜上厕所被吓到。朋友觉得他太迷信了，他就没有那么多忌讳。毕竟这些事情信则有，不信则无。朋友是个彻底的唯物主义者，他认为鬼神之类的只有在你相信的时候才存在，你不信就不存在。他泡澡时间太久没回来，他差点在浴缸里睡着了。等他醒来的时候，发生了一些诡异的事情。半夜2点，他被一些奇怪的声音吵醒，发现他不在床上，大声喊了他几声，但他一句话也没回。浴室里不断传来喝水的声音，朋友鼓起勇气去查个究竟，但接下来他惊恐的瞳孔都放大了。原来留在浴缸的隔夜水藏着秘密。女人起来时没把浴缸的水放掉，结果她的灵魂被困在了浴缸中。然后这水吸引来了酒店里所有不干净的东西，有的附在了女人身上，有的围绕在浴缸周围。
最终吞噬了女人的灵魂。女人每天经过邻居家，总觉得那里阴森森的。这个邻居从来不出门，只在女人离开后才会慢慢开门。更奇怪的是，邻居每天都点女人店里的外卖，但总是给差评。女人很气愤，却对邻居束手无策。最近很多独居女性遭遇不幸，女人的妈妈担心她也会有危险，所以提醒她要小心。女人不敢和邻居起冲突，她连邻居长什么样都不知道，只知道那个总给她差评，却每天都点她店里外卖的人是个女性。女人自己经营着一家餐厅，店里生意一般，偶尔会遇到些奇怪的顾客。又来了一单外卖，还是那个邻居点的。女人实在不想理那人，但为了生意还是得应付。店里的差评越来越多，这让女人越来越焦虑。她经常路过邻居的门，她忍不住想去敲敲门，可是这地方实在太阴森了，她没勇气去敲门。店里的灯也开始闹脾气，可能是接触不好，到底是怎么了呢？灯总是不停地闪。女人想站起来去修理一下，谁知下一秒，今天把最后2位客人送走后，女人打算关门回家，但灯泡又开始闪烁了，女人只好留下来修灯。没想到会遇到这么可怕的事，这是幻觉吗？还是某人的恶作剧？女人的心跳狂加速，急忙叫朋友来帮忙。朋友觉得可能是那个老给差评的邻居搞的鬼，那人每天都点外卖，每次必定给个差评，明显是对女人有意见。朋友建议去和邻居谈谈，看能不能解决问题。女人害怕去见面，朋友出了个坏主意，让女人送点垃圾食物给邻居。女人心态已经被搞垮，真的把垃圾桶里的东西包装送给邻居，她以为这样可以报复邻居。然而新闻里说有人吃了外卖后昏迷，女人担心那个人是自己的邻居，赶紧上网查新闻，只查到那人和自己住同一小区，却查不到其他信息。无奈之下，她来到邻居家，想确认邻居是否安好。正当她犹豫时，邻居的门突然开了，尽管那只是个噩梦，女人醒来后仍心有余悸。她朝门口望去，仿佛随时有什么东西要冒出来似的。出乎她意料的是，门铃就在这时响了。一名警官来找她谈话，询问她是否了解邻居的情况。警官透露，邻居已经死了1周，直到今天才被发现。听闻此事，女人脸色立刻变得苍白。毕竟邻居前天还点了他们家的外卖，怎么可能已经死了1周？原来之前来店里装扮成鬼的竟是真的鬼魂，而且正是住在他隔壁的邻居。原来邻居是被杀害后，凶手一直潜藏在其家中，之前点外卖的正是那个凶手。邻居之前来店里其实是想提醒他要小心，可惜他没能明白他的意图，他甚至不知道自己已经被凶手盯。